大家好，我是分享健康的邱医生。新冠呢，到了最尾巴的地方啊，通常呢容易遗留一个症状，就是咳嗽、咳痰、咽喉痛、咽喉干啊。那这个呢，怎么去解决？其实呢，也有一些简单的方法。比如说，你是以这个咽喉疼痛为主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我们在头条上之前也介绍过，就是灸痧这样的一个钳子，稍微蘸点水或者沾点食用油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自己夹，自己灸啊，自己灸好，控制力度一点。那就这样夹住肉，看到没有？夹住肉之后呢，快速的松开啊，就这样夹就行了，就这样夹就行，很简单的啊，很简单的，其实也不是很痛，其实也不是很痛的啊。夹几下，有一些症状严重的人夹个7、8下就出痧了。出完痧之后呢，你的喉咙症状会很快的缓解啊，立竿见影的效果啊！这我们很多粉丝都已经自己去试验过了，包括很多人他其实不只是这次新冠了，他其实以前很多感冒的时候都这么去操作啊，这效果都是很不错的一个方法。那么如果你自己你就下不去手，你就让别人帮你来啊，这个忍一忍，5分钟就过去了，而且呢也就夹的时候痛啊，过后是不痛的。夹这么5分钟的痛，跟你1天1夜甚至2天2夜这么喉咙如刀割般的疼痛，你自己对比一下，你自己权衡一下选哪个是吧？所以呢，灸痧是一个很好的方法。还有人呢，就是他这个要保持形象啊，这不好看啊，是吧？他可能就不选择灸痧的方法，但是我还是吃点药吧，对吧？吃点药可能会好一点。如果你是以咽喉干为主要表现，可以吃一点小柴胡冲剂，小柴胡颗粒是可以的啊。因为我之前说不可以，实际上呢，我后来想了一下，这个判断是不对的，因为口苦咽干都是属于小柴胡的这样的一个使用的范围，所以你这个时候喝小柴胡也是可以的。那当然你也可以喝一点润肺的，比如说百合银耳汤啊、菊花雪梨茶呀、什么川贝枇杷膏啊，这些都可以啊。如果你痛得很厉害，可以适当吃一点这个板蓝根冲剂啊、双黄连呐、玄麦干结颗粒等等啊，这些都可以选其中一个来使用就行了。当然，如果你真的痛得厉害，我还是建议你还是灸一下痧，效果还是很好的。既然我们讲到这个奥密克戎到了尾声啊，应该这样去缓解一下尾部的一个症状，那我们就还要再讲一个话题，如何预防下一次感染。因为现在呢，很明确的，非常多的案例告诉我们啊，奥密克戎也好，新冠也好，它的感染是有可能会重复感染的，就是也有可能会再次感染的。这个时候再次感染应该怎么去预防？其实呢很简单，2个方案。一个方案呢就是还是按照我们前面所说的啊，我们第一个视频所讲的，吃饭睡觉健脾胃啊，你可以喝点四神汤。你说啊，我今天喝明天就能预防，这个是显然是做不到的。但是呢，你喝上2、3个月能起到预防的作用吗？那这个还是可以的，因为呢有健脾和胃嘛，提高抵抗力了嘛。那另外一个方法呢，就还是用小柴胡，哪怕是你下一次感染的初期，仍然可以用小柴胡，因为中医来讲呢，就是菜后复感，菜就是那个病字旁一个叉啊，这个好了以后又重复感染呢，我们还是用小柴胡啊，因为你这个时候抵抗力是比较弱的啊，扶正祛邪就是用小柴胡就可以了。那么关于新冠感染的全程啊，从头到尾呢，包括下一次的预防呢，我们也给大家讲了一下。那么很多人呢，目前还在纠结，就是说这个奥密克戎到底是风寒还是风热？那我们下一个视频呢，再来跟大家详细的从中医专业的角度来讲分析一下，好吧，是风寒还是风热？